今天带大家来到这栋公寓，它就位于新山茂信的商业旺区，各大百货商场、网红打卡店，还有各种吃喝玩乐、各大私人政府名校、医疗设施等等都集合在这里。不仅如此，这栋公寓它还位于中心的中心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它就在茂信的整个中间，楼高36层楼。当你一转进茂信的大路，你就会看到它高高的身影。然后这里风很大，所以我们往里面走，入口处就位于大路边。一转进来，你先看到的是这棵大树，它的名字就叫大树。大家可以 Google search 一下这个它的名字，关于这棵树的背景。得空的时候，你还可以在这里玩一二三木头人。再来看到的就是这栋3层楼高的 commercial building， 现在是一家学前教育 Havana Preschool 在经营着，送你的宝贝过来实在太方便啦。那转进保安亭后，你先看到的是有如酒店般的待客大厅，在这里接待你的朋友，你绝对输人不输阵。好啦，人也不会输啦。从咖啡进来，我们会直接来到它的 lift lobby。 喂，你好。第一，我们进到它的 lift lobby， 看它的 lift lobby 是很有味道的，不是臭味，是很有酒店的感觉，很有酒店的味道。我们这里1层楼有4架电梯，所以你根本不用担心怕电梯坏还是怎么样的，除非你真的很衰。它的电梯呢，就像酒店一样，你的卡只可以去到你自己的楼层跟 facility floor。从电梯走出来，你会看到很宽很宽的走廊，有多宽？这么宽。走出来后，你就要做一个选择，向左走，向右走。1层楼只有6间单位，所以不要以为住apartment你就可以有很多邻居，其实你只可以跟3户邻居相依为命而已。我们现在呢，来到的是他们3房的这个设计。一打开门是很宽敞的感觉，然后发展商还有附送的一个鸡毛扫。但这里的设计呢，有一个特点，就是什么地方都大，除了它的阳台跟厕所会比较小。不过当然空间就让给了其他的地方，比如说房间啊、饭厅还有客厅的位置。所以大家现在可以去看一看它的房间。那这个发展商呢，还有附送这一个 kitchen cabinet，还有电子炉和抽油烟机。那再来还有一个，就是看看这个小窗口有没有勾起你们小时候的回忆。会坏吗？当然不会啦，因为这个发展商它是生产 aluminium 和玻璃背景的，所以用料全部都非常的十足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来到的是他们另外一个双钥匙的设计，它是一个2房式跟一个 studio 的结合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设计概念呢？就是为了当你不小心得罪你老婆的时候，你可以过去隔壁反省一下。那房子呢，我们就大概介绍完了，现在带你们去看看 service apartment 的另外一个灵魂 Annabelle。 开玩笑， facilities 啦。